迎收看奇海论坛，我是翻译华。今天加权指数跟期货市场表现其实都很不错，都是个开高走高的格局。好，在这个期货最后面收在了9633点，今天上涨了77点。在期货的部分呢，今天是正式结算了，不过结算呢今天最新筹码面也出来，我们待会会带你来解读哦。不过还是要邀请到是巨阳投顾的资深正奇商分析师钟建安。建安哥你好。好，一华好，全国的投资朋友大家好。好，建安哥容光焕发哦，今天看到这个期货指数收盘表现很不错，对不对？对，没错。我记得哦，在这个昨天前天啊，我们的节目当中都有说啦，结算之前很容易嘛，指数一天红一天黑，一天红一天黑这样子。那今天结算了，正式结算过后呢，又要怎么来看待？好的，又没有一红一黑一灰的，要不然就直接下一灰算了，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的对，台子期的惯性跟摩台子的惯性就是如此。你真的要听在心里面，我有跟大家计算过嘛，高达九成的一个状况就是，结算前一天跟结算当天都有一红一黑跟一黑一红的一个状况哈。好，啊，今晚结算结算了啊，好啊，但是用鬼啊，啊，回家鬼分不要嘛，不好啊。啊，今晚重点是啊，结算了要安怎看较重要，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哦，如果接下来的行情你没有认真看的话，你搞不好就会跟以前一样哦，跟什么样？三月份跟你规划的有没有印象？三月份跟你规划什么？是不是这三月份以来的我的标几乎都没有改变，对不对？所以对于这个大盘的调性，我的看法是不是？不像多方趋势的多方趋势，对，严格来说就是个盘整盘，嗯，对不对？我都没有改变嘛。然后呢，人工盘依旧，然后呢，法人盘依旧，就是如此。因为为什么？我们台股就是有一只无嘴猫，嗯，她是一个小女孩啦。哦，是小女孩。我们有跟伊娃讨论过，她的确是一个人，不是猫。对，无嘴猫就是在那边控台股，控到最后面就是这个样子。所以啦，我问你一个问题，怎么会出去吗？不会啊，因为台北股市真的有个柳树理论，真的很讨厌，真的就是在阻杀外资的，真的是这样哦。嗯，所以最近啊，没有你会发现的，外资的话也是被洗来洗去的。好，那这个都是过去的，过去不是重点。重点是未来，对不对？所以法人成本很重要。还记不记得我跟你讲的什么？三月份的法人成本是不是9499点？当你了解了法人换仓成本之后，你就知道怎么规划嘛，对不对？还记不记得这张图？我都没有改变，这张图已经讲多久啊？对，2月26号哦，2月26号，我还蛮厉害的，我可以从2月26号一直秀这张图。应该不是我厉害，就是说我们的控盘手真的可以把这个盘有没有2月26号控到今天，还是在这个地方，你要厉害啊！但是最起码他有按照规划嘛，他按照黄色的那一条线有没有，就是拉回来法人成本，然后开始做反弹的动作，我认为有机会咯，接下来真的有机会，有机会要来啊哦，你会记得哦，你要准备好哦，但不等你冲出去了，你没对到，你又啊惨嘛。就是这样哦，所以来，我跟你讲，为什么要跟你讲这个东西？因为实在太重要了。今天这个行情的解盘那个过程，你一定要很认真听。为什么？三月份知道了嘛，对不对？啊，四月份呢？来，我跟你讲，四月份今天就会算出来了，因为我要等下午三点的一个台子期的未平仓量，等未平仓量出来之后，我就知道四月份合约换仓成本换在哪边。我给你一个提示，就以目前我所看到的数字。一会儿给你猜好了，嗯，法人成本是在上方还是下方？猜猜看，应该是在下方。对，聪明，真的哈，哦。过来，你看，容光焕发是我嘛，哈，啊，他是冰雪聪明，对，他在下方哦，也就是说是多方获胜哦，嗯，所以我问你一个问题，如果假设你知道了，我再给你看一张图，看完这张图之后，你会全身起毛鸡都扬起来。真的假的？会提莫吉扬起来？什么？给你看一张图。好，以往你看完之后，你也会觉得真的是姜老师真的是用头脑在解盘给大家看。好，嗯，给你看一张图，哦，这张图真的很重要。结算后到底要怎么看？不管你是留多单也好，不管是留空单也好，你先慢慢听我讲，讲完之后你再去判断姜老师是看多还是看空啊，你就知道了哈。来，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给你看一张图哦，这一张图在哪边？哦，在这边。好，我跟你讲哈，所以我是不是跟你讲说，面对行情一定要属于自己的见解，见解上重要。对你的盘势一定要有见解，你才知影讲到底要是要做多还是做空，这真正是足重要的。所以我让你看一张图，你今仔日是不是在单讲 FOMC？哦，开会啊！就讲国语，佮讲台语，安尼站站的，佮讲英语，安尼讲讲，袂认真啊！你是不是在等那个开会，利率会议，对不对？啊，好紧张，好紧张，对不对？你就是对盘势无见解啦，所以你就要紧张，你要紧张，唔好紧张，好不好？我甲你讲，这张图你看，来，这时候我就要考考易华，易华应该蛮聪明的，你知道这个箭头指的地方是什么东西，你知道吗？
什么挖沟你知道？什么挖沟？不知道哈。好，我跟你讲，箭头指的地方就是台子期结算。哦。台子期结算当天，好啊，圈圈的地方是什么？摩台。哎，聪明，就知道台子，当然就知道摩台嘛。啊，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有一个惯性？什么惯性？哎，感觉摩台结算，都在台子结算的上方。对，对，每一次都这样，对不对？十二月份是这么样，一月份是这么样，二月份是这么样，那三月份有没有机会？哎，我的看法有机会哦。而且之前姜老师有跟你分享过，对不对？摩台结算、拉高结算、横盘整理一段。拉高结算，再横盘整理一段，有没有惯性？有没有改变？没有改变，我给你看这个，你就知道。来，我给你用一张图给你看哈，我必须要把这个图很详细的跟你讲过，你就知道为什么今天老师跟你讲说接下来行情很重要。来，注意孔啊、哦，摩台结算，这是摩台结算嘛？横盘整理一段，拉高结算，横盘整理一段，拉高结算，横盘整理一段，请问一下，要不要走这个惯性啊？哎，有机会的、哦，对，没有错，所以。等一下你再看到筹码的时候你就知道啊惨嘛啊如果留空单了怎么办也许今天利率会议会给你跑掉的一个机会也许我不知道因为消息面实在太多了我不预设立场但是重点是什么就我看到的数字是告诉我什么偏多思考偏多操作可能会比较 OK 一点点哦这个真的很重要所以我再讲一遍了啦我们再看一次这个真的很重要有没有摩台结算就是拉高结算哎我用红色的比较清楚好了好有没有拉高结算横盘整理一段，拉高结算，横盘整理一段。好，我刚才绕口令一样，拉高结算，横盘整理。接下来我们台子期已经结算完了，那你觉得它有没有机会拉高结算呢、啊？我的看法是有机会的。那你不要忘记了，这一阵子以来外资有没有？如果假设他现在把它打下来，假设他现在把它打下来，你知道外资总共套了多少钱？都是以千亿计算的。你觉得他会那么快就把它倒光光吗？不会啦。对，而且要倒光光要有人接哦。啊，你会接吗？你应该不会接，对啊，散户根本就不敢接啊，所以他要倒给谁？所以重点来了，他搞不好会一直往上拉，一直往上拉啊！你了解我姜老师要表达的意思的吼，所以这一张图很重要哦。所以当你了解了这个时候，我相信你已经知道姜老师的看法了吼。所以面对这个行情，还是要属于自己的见解。重点是你一定要知道这个行情要怎么规划，这个才是比较重要的吼。好，所以四月份的合约。多空换仓的成本很重要哈，所以如果假设你又不知道的话，三月份你唔知底下乌白冲，啊那四月份那第二处要弄，你嘛唔知要做对啊做空，啊就惨嘛吼。好，那这时候来了，我们再聊回来当冲哦。那到底今天你有没有发现，昨天是开高走高倒退路啊，今天呢是开低走平拉高，有没有发现？有哈，你去看四月份的合约收在最。高点哦，收在最高点哦，四月份的合约哦。所以如果假设你做错方向是哦，那是真的很痛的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当冲要怎么冲，很简单。建安老师不是有教过大家吗？方法真的可以很简单，你真的不需要把它搞得很复杂啦。你搞得很复杂，其实对你当冲一点帮助都没有。我喜欢的东西是我把复杂的东西把它简单化啊，你只要跟着做就好了，不要把它想那么复杂。你也想说，哎呦，那个利率会议怎样啊？你是认识那个叶女士呀？叶伦女士呀，啊，你又不认识她，你干嘛紧张啊？安利大概哦，所以我们看一下怎么做，很简单，你只要跟着计量赢家多空。我的结论很简单啊，现在就是人工盘嘛，啊，人工盘就是这边拉拉拉拉扯扯的、啊，所以你只要跟着买方看谁积极，还是卖方看谁积极嘛，就这么简单嘛。所以是黄柱体，就是买方比较积极，而且是积极的买盘就出来哦，所以他就一直拼命拉，拼命拉，拼命拉。那如果卖方比较积极，就是蓝色的柱状体，那你就知道哦，原来是这样。当天到底是买方比较积极，还是卖方比较积极？啊，你就跟着他屁股后面走啊，不就得了吗？所以我们来看哦，如果假设你了解姜老师的运用的方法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很简单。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来，这是台子期的十分钟的 K 棒进阶的一个手法，还有印象对不对？那我们看一下、哦，姜老师是不是跟你讲说这是今天的一个走法？好，这是今天的哦，然后这是昨天的走法，你有没有发现？昨天是不是将近大概十根的 K 棒是积极的买盘？对，拉上去嘛。结果到最后是不是倒退撸下来？啊，请问一下，是不是卖方就积极了？对，对不对？很明显的，卖方积极，价格自然而然就会往下推。所以我问你一个问题，你想一件事情，你只要不要跟积极的那一方对着干，你就不会大赔出场。我再讲一遍哦，你只要跟那个什么积极的卖方或积极的买方，不要跟他对着做，你就不会大赔出场。这个概念，请把它记起来。所以，我们看一下今天的一个看法是不是这样？来，我们看一下一样的，我把它重新来再一次哦。你会发现，这是今天的一个买盘，所以才几根，一二三，第四根之后就出现了买方，买方积极之后，你把它对上来，
这时候的价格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如果假设你跟他对着做的话，拍谁？你得又又又又又个小位选啊，你可能动没掉，搞不好你今天是9649，就给他平仓，哇，倒退路惨啊！这时候来了，如果假设你是空四月份的更惨，他一路往上拉，收最高，按你了解哈。所以姜老师告诉你好不好？对于大盘属于自己的见解有看法是 OK 的，但是如果假设你以期货当冲为主的，你要贴着盘面呐。盘面告诉你是买方积极还是卖方积极，我不是告诉你一句话吗？打不赢就加入对方嘛，对不对？做空做不赢，那你就做多嘛。啊，做多做不赢，那你就做空啊，不就是这个概念吗？所以姜老师运用的方法就这么简单，你只要每一天跟着是，到底是买方比较积极还是卖方比较积极啊，不就得了？这样了解吼，所以真的很重要吼。所以等一下广告的时间，好好想一下姜老师讲的有没有道理。礼拜一、礼拜二跟你分享观念。今天跟你分享实际的操作面，真的很简单。倚天剑跟屠龙刀准备好之后，面对行情你根本就不用简单，不用担心哦。所以我的看法是，我要给你结论哦。我认为明天多方有可能继续胜出哦，因为法人成本我现在预估到的是在下方，目前是多方获胜。对。好，所以说有可能会胜出，继续的往多方来前进，而且呢在摩台结算之前好像行情蛮值得期待的、哦、是的。但今天结算了，我们要来关心一下最新最新的筹码面的变化，到底在今天现货的变化什么呢？期货好像听说、哦、这个一开仓还不错哎、欸，对不对？我们看一下哈，嗯，哦，这一大堆这东西我处理一下等一下、哦、好，来我黑给你哈。其实今天的一个筹码还不错，我刚刚有说过，对不对？我认为为什么会多方会获胜的原因，不是只是我看到那些数字而已哦，是因为筹码告诉我说，哎，有机会真的可能多方会再度往上攻。所以我的看法，等一下我跟你讲，运用工具之后，我要跟你讲说，如果假设你还坚持看空的，我会建议你可能先退场观望，可能会好一点点。好，那我们赶快来看期现货的一个筹码，来答案揭晓。今天有没有？今天最后面的结算，对不对？买差了105亿，然后呢？总共三大法人买差了101亿，刚好蛮符合今天的一个涨点、哦嗯、所以昨天五嘴猫已经压完了，今天就不压了啊，不压的好气压，对吧？所以我跟你讲的那个关心有没有记得？忘记了，才刚讲完而已、啊。台子期结算、摩台结算都在台子期结算的上方哦，他没给你哦。好，这是现货的部分，那当然就是偏多思考了嘛。哈，来，那期货的部分，先深呼吸一下。如果假设你是做空的，有看到吗？一开仓。18000口的净多单哦，今天是第一天结那个结仓嘛，对不对？就是三月份结仓，这是四月份的合约哦，一开仓就18000口哦，所以那你觉得有没有机会？有了，对不对？我跟你讲啦，无嘴猫有没有也是一直守到台子期结算了，台子期结算守完的时候他就不守了啊，不守完之后就让摩台子去表演了，法人去表演，表演完之后他等一下就再出现，好，就是这样哈，惯性就是如此了，所以这个数字当然就偏多思考了哈。好，那选择权的部分呢，我们看一下选择权，净流多单也是33000，然后自营商净流多单11000，所以这样加加减减已经大概40000多口。金安老师有说过，对不对？如果一开仓就留有60000口的话，就是中高水位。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就给那个稍微中性偏多一些些，好，稍微中性偏多一些些来看待。好，这个是选择权。好，那不够热血的部分，来答案揭晓，1.13。好，1.13，所以我们可以给它中性偏多来看待。好，最后一个数字，我希望 Hello Kitty 不要躲在里面。但是我很害怕，我们一般投资朋友、散户有没有会躲在里面就挫赛了、嗯？怎么说？来给你看一下，好多、哦、啊，好恐怖哦、嗯！怎么办？如果这个真的是一般投资朋友的单子的话，我跟你讲，真的明天有可能就扛出去中了。为什么？因为散户如果看空看那么多，那你觉得三大法人，尤其外资不嘎散户，不然嘎谁？嘎鬼吗？这样了解哦、嗯。所以这个数字我是给他很偏多思考了哦。姜老师有跟你说过，对不对？-30%。就是偏多了，了解哈，-30%就偏多哈、嗯，所以我希望不是我们的一般投资朋友是在里面，也许 maybe 是 Hello Kitty 啦 ，Hello Kitty 还稍微压盘一下下，那如果不是的话，那可能明天可能就真的扛出去中了哦，所以请你记得，行情真的很重要，不要乱压，不要乱压。好，那我们看一下八大光谷行购的部分，昨天买差了4.2亿，好，所以看起来筹码都还不错哦，这样一路看下来筹码都还不错，所以一样的，不管看了什么样子，我们还是要看 K 棒的颜色 ，K 棒的颜色才是依规，好，才是依规，所以请你记得，顺势交易的前提就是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有人知道。
请你记得追惯性，好不好？惯性最重要，所以你问我说明天会不会拉高结算、压低结算，鬼才知道啦，没有人知道，好不好？我又不是控盘手，但是我可以去追惯性。好啊，怎么追呢？运用颜色管理的概念哦，红绿灯就是一个最有名的例子啦。然后红 K 棒就请你做多，蓝 K 棒就请你放空，黄 K 棒它就在盘整，就这么简单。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日线级的 K 棒有没有做什么样的一个变化，答案揭晓，红 K 棒没有变化啊。而且我跟你讲，就以技术分析来讲，告诉我什么？做了一个三角收敛，带量突破咯，今天是带量突破哦。那你去看一下五日线、十日线、二十日线，全部都在脚下方。所以如果假设你还很坚持看空的，我不知道你看空的理由在你这边，也许你会觉得说今天叶伦女士会跟你讲说我被收钱了，我被收钱了，也许 maybe， 但是问题是那就是用猜的。姜老师跟你讲，行情不能用猜的，只能运用你看到的数字去做规划，这样比较 OK， 这样了解好。所以第二阶段姜老师就把大盘的日线级 K 棒做交代。对，好，刚刚看到这个筹码面最新的变化，似乎还是比较站在多方这一边。那么第一个阶段也是多方，第二个阶段也是多方，个股勒，这个股我们这个赛马理论啊，在今天有没有一些这个冲出去的已经锁不住的一些马？好的，我跟你讲，有的。我们礼拜一礼拜二都没有接牌，对不对？对。然后打电话来说，吼，姜老师，你安尼袂使安尼，一直搞抗议，讲啊那个拜一拜一无咧显摆安尼。对啊。啊不，以后我们都规定礼拜三再。所以今天要连昨天前天的一起接，对，没有错。今天老师要给你接三档，我们不是游戏规则是要三趴嘛，对不对？对，今天 bonus 2%我们就接牌，哦，那够意思了哈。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可以的话，我请导播帮我上三档股票哈。第一档股票的话，4733的上尾，我相信在盘中的时候，一定很多的老师在讲它。对，那我跟你讲，这个16版本的赛马理论，我们已经讲了两个礼拜，对吧？讲了两个礼拜，只是姜老师没有接牌而已。如果你知道的，你是我们的学员，你已经知道4733上尾，建安老师早在两个礼拜前就已经放在自选股里面了，所以今天涨停又如何？昨天涨停就知道了，对不对？所以根本就不需要等今天，所以4733上尾我们等一下看，我们来揭牌一下到底建安老师有没有选它。好，这是第一档。第二档的话，4938的和硕已经快要接近前高了，已经快要接近前高，所以今天姜老师真的佛心来着，我都很害怕一冲出去的时候再接牌的话，一个阿利亚那没塞。对呀，啊，算是很佛心来着，对不对？对。第三档股票就3658的汉维科，也是接近前高喽，哦。这你也有选哦？对，没有错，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建安老师有没有选他？到底真的是建安老师？你是讲真的还是讲假的？答案揭晓，来，一家好你看。有没有汉维科有没有放在里面呢，啊？你去对一下毛利率，第三季的一个毛利率，去年第三季的毛利率是不是70%？没有错吧？和硕是不是在这边？对不对？6.43%。4733上尾是不是在这边？很明显的，如果假设礼拜一、礼拜二姜老师有接盘，你就知道4733上尾真的很强。那你一定会想说啊，这个一定是那个大陆那个纪录片啊，啊要干嘛干嘛的啊？有时候我得跟你讲哦。这股票这机会，你唔好想这么济啦。这么济，财经台你也要看啊，纪录片你也要看啊，新闻台要看无？可以看这么济，对你操作有帮助吗？没有吧。所以，请你要记得运用 K 棒的颜色，你就可以选它。姜老师绝对不是乱选的啦。我们来看一下4733的一个上尾，为什么选它？鬼佬昂弟弟啊，不选它，不然选谁？对不对？我给移过来一点，不会被麦克挡住，有没有？沿路都红 K 棒，你知道吗？建安老师有没有有一个朋友，像现在在券商里面上班，他我们传 LINE 就说有一个客户有没有光4733有没有？做，那很好啊，他有4733还不错啊。对，你知道他为什么传 LINE 给我？因为他的客户放空，放空，你就会马赛人的哇！所以重点在哪边？你就认为他涨多了，我就还是一句话，红色的 K 棒千万不要认为他涨多了。你如果不敢做多，那你就跟他行注目礼就好了，就目一目送他过去就好，千万不要去空他，你知道吗？你空他，你真的有赚到肉吗？今天还收在最高点，而且还涨停锁死，那明天不就会跳出去了？想了解后，所以操作股票、操作期货真的可以很简单。所以结论了，如果假设你在做股票也好，做期货也好，怎么操作怎么不顺了，那怎么办？建安老师跟你分享好不好？就在这个礼拜六。我们一起来学习，姜老师跟你分享一下，要跟你分享什么？来，3月21号的礼拜六，台北、台中；3月22号的礼拜天的斗六、高雄，这四场免费的活动，就是要告诉大家到底股票跟期货怎么操作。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这件事情，结算后行情怎么规划。我相信
三月份我帮你规划的不落产，为什么？因为是法人的换仓成本，建安老师知道，所以只要我知道法人换仓成本在哪边，行情我就知道怎么规划，我就可以跟你分享哦。好，所以这一次的免费活动，我要跟你分享这个。第二个，到底期货当冲跟期货的波段操作准则是什么？不知道对不对？还有多空交战的点位打在哪里？你知道吗？你不要再傻傻的，现在已经7600点了。不要再乱猜了，是7500多吗？不是哦，所以多空交战的点位跟法人成本的运用，建安老师也会告诉你，会教你。第四个，到底现在股票是要多呢，还是要空？建安老师跟你分享。所以就在这个礼拜六，台北、台中、斗六、高雄这四场免费的活动，等一下广告的时间，注意一下广告的讯息，我相信一定对你在操作期货、操作股票很有帮助。最重要的要跟你分享是什么？就在这个活动的过程当中，今天老师要跟你分享这个很重要的数字啦。这个数字你一定要知道嘛，就是法人换仓成本，你一定要知道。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数字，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四月份你怎么规划？三月份你已经错失了一个月，难道四月份还要继续错失吗？所以等一下广告的时间，好好注意一下广告里面的讯息，注意一下广告的讯息，然后对你在操作期货跟操作股票一定很有帮助。对，好，我们等一下还有更多的分析哦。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有人知道，全面量化全省巡回讲座，3月21号台北台中，3月22号斗六高雄，02-2506-6808，02-2506-6808。因为过去哈，你嘉义的我无法度转了，但是我相信真侪嘉义人支持的真侪啦，伊的讲话吼。实在对讲，不是讲袂使讲的话，哦，这款人才吼，我相信嘉义，因为选民吼一定给他支持。立法需要法律专业，国会需要发挥正义。立委民调，请支持专业正义的德国法学博士彭绍景。上届郭荣宗小输国民党785票，四年来郭荣宗勤跑基层，卧薪尝胆，请国再给郭荣宗一摆机会，为民进党赢回一席立委。福特酷咖，搭载全新进化2.0TDCI 柴油引擎，决胜力，强悍释放，续航力，油耗超越 Hybrid SUV， 防护力，精准预见，力量的总和。全新福特酷咖，本周末欢迎莅临赏车。1.5/2.0 EcoBoost Turbo 引擎同步上市。立法需要法律专业，国会需要发挥正义。立委民调，请支持专业正义的德国法学博士彭绍景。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有人知道，全面量化全省巡回讲座，3月21号台北台中，3月22号斗六高雄，02-2506-6808，02-2506-6808。上届郭荣宗小输国民党785票，四年来郭荣宗勤跑基层，卧薪尝胆，请再给郭荣宗一次机会，为民进党赢回一席立委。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有人知道，全面量化全省巡回讲座，3月21号台北台中，3月22号斗六高雄，02-2506-6808，02-2506-6808。欢迎回到期海论坛。这个阶段呢，这个期货当冲的技巧怎么来掌握？因为今天是这个台子期的结算，对，那么结算过后呢，哦，明天很重要了，这样一个。没错，我跟你讲，真的每一天都很重要，尤其是结算前后都很重要。对，所以重点来了，到底要怎么当冲？还是一句话嘛，之前都是一样人工盘，所以你只要把这个工具准备好，这个画面准备好就可以了。就是台子期的10分钟的 K 棒，我还是必须要讲一下，我每天都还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每一天你只要跟着底下这个东西叫做，到底是买方积极还是卖方积极？像昨天。